净土法义分享36，直下承担往生大事。有人说，师父老是劝人往生，但我们还不想往生。其实就算你现在真想往生，如果誓愿业报未尽，你也无法往生，这越明我们凡夫对污自己的生命是完全做不了主。因此阿弥陀佛说，我在10劫前就已经为你修行，为你成佛，并具足了功德力量，为你的生命做主。你愿意信受的话，赶快上这艘大愿法船。只要你上了船，称念名号，仰靠佛力，就不必顾及陆路步行的问题与自力修行的难处。我给你保证，截断你的生死，安全顺利地载运你到涅槃岸。我们现在必须先解决这个问题，因为阿弥陀佛见到凡夫众生无可奈何地投眉于生死苦海，佛也着急呀。明明是3界犹如火宅，片刻不能留，但众生没有无常观，不知道人生一弹指间，电光石火般，很快第几10年就晃过去了。我们总以为几10年很长，这只是我们对时间概念的错觉。经上说，刀立天的一天是人间100年，地狱一天是人间2500年。我们在人间100岁，在地狱是几分钟。所以愿我们的生命是很短暂的，无常随时会到来。我们弘扬阿弥陀佛的悲愿，应该随顺阿弥陀佛的悲心，告诉众生阿弥陀佛惠育众生真实的利益，不能再有稍微的迂回或偏差。我们不知道与这个法相应的众生是哪些，但我们把弥陀唯一救度众生的悲愿宣阅出去，往生因愿成熟的众生当下就相应了，不相应的听闻了，也能种下未来的度的因愿。佛度众生也是如此，佛要我们众生赶快出离3界，至无因缘未到不想出离的，也只有苦苦等待。佛也是无奈啊，我们阐扬这个法，不敢夹杂个人的思维与见解，只是原原本本将阿弥陀佛的悲心彰显出来，让大众有机缘接触这个殊胜、容易、快速、不繁杂、当下即时的大法，如此才能真正利益众生，才能与佛心佛愿相应。我们都知道念佛法门不容易被一般人接受，其中一个原因，一提到念佛法门就必然提到往生。往生就是死，世间人最怕的就是死亡。学佛人怕死吗？也怕，因为这一生如果无法证得阿罗汉果位，一息不来还的去轮回，至悟念佛人应该就不怕死吧？命中时当下就蒙佛接引往生极乐世界，做极乐的菩萨。然而事实上又并非如此，如果做问卷调查，恐怕念佛而不想往生的人数更多。为什么呢？第一，他无法深信极乐涅槃之乐；第二，他无法体悟娑婆轮回之苦。还有一个关键问题，他对往生莫有把握，专一念佛，却对往生莫有绝对信心的念佛人比比皆是。原因就在他对阿弥陀佛的大悲心、大愿力、大功德力莫有十足的信赖。善宗的大德认为，念佛必须念到功夫成片，念到业尽晴空，那就是唯心净土的境界。站在善宗的立场，这样的修法是莫错的。但如果你不是修善的根性，你绝对达不到这种境界，做不到。对念佛求往生这件事，自然失去信心。那你就依观境的3福9品来修吧。3福也不是那么容易修的。3福的第1福是世间福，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，慈心不杀，修持善业。单就孝养父母，我们拿儒家的孝道做准则。试举一例，父母丧，守孝3年，试问谁能做到？末月守孝3年，就要求你3年不进愉悦场所，不看愉悦节目，恐怕就做不到了。念佛达不到功夫成片，3福又修不圆满，怎么办？放心，有大慈悲父就有办法。念佛人的觉悟很简单，你只要承认自己是罪业生死凡夫，本身是一点力量也没有。所以你听从佛的话，称念名号，一心靠倒，往生之事全凭阿弥陀佛的救度安排。明了这个道理，自知无力，明信佛智，成佛愿力，觉悟之后，我们念佛就会很安心，很自在，很欢喜，很感恩。我们只管称念佛名，往生大事全交给阿弥陀佛，因为阿弥陀佛有能力预知时至，时间一到，我们就犹如以乞丐、凡夫的身份，被国王迎接到皇宫当太子，不退转菩萨，如此尊贵的往生，开心都来不及了，哪里还会害怕？
但忧莲有在临终时念佛，等待大慈悲父的接引，还有法眷们的善愿助念，大家欢喜地送他人生的最后一程。这是念佛人最殊胜、最荣耀的时刻，从罪业凡夫转变为阿维月智大菩萨，就在一刹那间而已。当我们知道念佛法门与死的真实微妙不可思议关系，我们还会怕死吗？决定不会，因为我们深信，锦绣前程就在往生之后。南无阿弥陀佛。